说到范爷范冰冰啊，他的确是娱乐圈不可多得的话题制造人才。只要是有他出现的发布会呢，根本就不用担心头条的问题。您瞧，最近范爷呢，只不过是在北京为新电影《杨贵妃》跑了个宣传，就连续几天占据了热搜前三的位置。不过，当电影24号落地上海的时候呢，范冰冰却一反常态的在宣传期三缄其口。别看范冰冰经常在各大场合豪迈地陈述自己是娱乐圈微胖界人士的事实，其实每每亮相人前，范爷还是十分在意自己的身材的。就比如这一次杨贵妃上海的发布会，虽然延续了此前的花美人路线，但无论是腰间的荷叶下摆，还是鱼尾状的裙身，无一不透露着她想要遮肉的小心机。杨贵妃爱吃荔枝耶。对，前段时间吃的有点多，有点上火，所以最近不太敢吃。为了让身材在电视里看上去更加有曲线，穿着高跟鞋的范爷默默地熬了不少造型。瞧瞧这从发布会一开始就没着过地的右脚，我垫，我垫，我再垫。当天上海的媒体齐聚在杨贵妃的发布会现场，可不是光为了看范爷怎么熬造型的，大家还是想问点马背上的事儿。在这部戏里面，我们也有很多一些骑马的戏。您可别以为吴尊这是好心肠的帮各位记者抛了块砖，其实人家只是想认认真真的和大家分享一下自己在剧中骑马的经历，和范冰冰黎明的那场戏没什么关系。一直敢于在宣传期直面热点话题的范冰冰，当天对这段视频也是闭口不谈，主办方也以主创们接下来还要跑影院为由，压根就没给媒体设置群访环节。冰冰可以回应一下昨天那个是就是微博上的那些片段的事情吗？我们比较感兴趣，谢谢。我们晚上要稍微说两句吧。可以，电影很好看，去电影院看了所有的戏，你们就会知道不会让你们失望。新闻在线上海采访不到。